8月3日，任贤齐2013飙世界巡回演唱会在上海奔驰文化中心热力开唱。尽管同时段还有苏打绿演唱会，但是近80%的上座率仍然见证了小齐不可小觑的歌坛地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晚记者还无意中发现唐嫣与霍建华这对绯闻情侣的身影，两人不时低头耳语，含情脉脉，霍建华更调皮的吐舌，两人的关系果然十分暧昧。看来唐嫣早已走出了情伤，只是不知道霍建华是不是唐嫣的真命天子呢？当晚任贤齐一身红色战袍霸气登场，一首任性更是激发了台下所有观众的热情。随后再出发，浪花一朵朵，死不了等经典旋律的响起，也是引发了台下观众的集体大合唱。青春的记忆时刻浮现在脑海，令人百般回味。大雨大太阳啊，像他多想像这样，突然间掉落我快点落地呀。众所周知，演唱会最容易忘词的非周华健莫属了。对此，任贤齐在调侃自己常唱错外，也不忘将好兄弟们拉下水。其实我的歌都很简单，如果会唱的就跟着我一起唱好不好？因为那个大荧幕上面我们会打字幕，如果你记不起歌词，你就看着跟着一起唱。但是如果说上面打的跟我唱的不一样的话，请以我的为准好不好？因为我常唱错。我想除了五月天跟华健之外，应该我排第三吧。